经全心全意对你，却没有丝毫感动。也许我走后才能给你自由感受。曾经有那一刻，是真的想把你娶回家，承受着社会的压力，疲惫不堪到了石像。想过如果有一天你还能够回心转意，那我也放下所有事情，跟你相守一辈子甜蜜。幸福时刻，拥抱也没了，也变得忐忑。